2002年，一项针对秦始皇陵的国家“八六三”计划项目开始进行。“八六三”计划的主要任务之一是用物探技术方法来验证秦始皇陵封土堆下是否存在地宫。然而，当工作人员对这座埋藏在地下的神秘陵寝进行探测时，竟然在秦始皇陵的封土下意外地发现了一座巨大的夯土建筑。难道封土下隐藏着一栋地下高楼？秦始皇陵位于陕西省临潼县城东侧，古代时又被称为骊山垣。公元前221年，秦始皇统一天下，建立了当时世界上最强大的国家。这位生前骄横跋扈、性情不定的始皇帝，在死后留下的陵墓依然扑朔迷离，成为中国考古史上最难破解的谜团之一。据史书记载，秦始皇陵始建于公元前247年，动用劳役72万人，历时38年才完成。整座陵区面积之大，在世界上也属罕见。秦始皇陵也是我国历史上第一个皇帝陵园。1962年，考古人员开始对秦始皇陵园进行第一次全面的考古勘察，并绘制出了陵园第一张平面布局图。经探测，陵园范围有56.25平方公里，相当于近78个故宫。1974年3月，临潼县西阳村的几位打井村民意外挖掘出秦兵马俑，庞大的地下军团以其精湛的技艺、完美的造型，让世界为之惊叹。兵马俑的出土成为震惊世界的考古发现，人们清楚地意识到，秦始皇不仅要在生前建立统一的秦帝国，而且要为自己死后营造庞大的地下王国。在陵墓中心区，考古人员勘测出地下有保存完好的建筑遗址，布局呈长方形，有内外两层，封土位置位于在内城的南半部，近似方形，占地面积近25万平方米。由于历经2000多年风雨沧桑，秦始皇陵园的地面建筑已经荡然无存，只留下一座巨大的封土堆。巨大的封土是用一层层黄土夯筑而成，经过2000多年，夯土依然细腻结实。封土还有另一个重要作用，就是保护下面的地宫。地宫是放置秦始皇棺椁和随葬器物的地方。然而，封土下的地宫精确位置到底在哪里？地宫究竟有多大？众多的谜团近年来始终困扰着考古工作者。关于秦地宫最早的历史文献记载是司马迁的《史记》。司马迁在《史记》中用了100多字，描绘了始皇陵地宫里的情景。穿三泉而建的地宫充满穷奢豪华的陪葬品，有以水银来表现的百川大海，有防止盗墓的机关弩矢，
宫顶装饰天文星宿之象，地上模拟统一后的中国疆域，还有用鲸鱼油做成的长明灯，照亮了整个地宫，经久不息。那么，《史记》中描述地宫里的情景是否准确呢？2002年，在科学技术部863计划和中国地质调查局的资助下，针对秦始皇陵的考古探测工作开始进行。这次采用的是物理探测技术，物理探测简称物探，它是一种无损伤探测技术，它能在远离目标的地方，穿过土层或岩层探测到直接来自目标的物理场信息。这是一种比较成熟的探测技术，曾经广泛用于寻找地下资源和环境调查。我们这方法说起来呢，咱们的老百姓呢基本上都曾接触过，就是医院里的那个什么呢，就各种探测，就是我们现在常做的 CT、 核磁共振，这个 X 光透视，所有这些都跟我们采用的这个地球物理探测方法呢，从原理上来讲是一样的，方法技术呢也是相近似的，只是呢在原理探测的是人体，我们探测的呢是地球。司马迁在《史记》中记载了地宫由水银组成的江河大海，或许秦始皇躺在他的棺椁里，游弋在水银制成的江河中，巡视着他的帝国。早在1981年，化碳研究所的工作人员在风土堆上就发现了汞异常，当时他们推断可能是地宫中的水银引起的。而这一次测量时，不仅汞测量的结果与上次基本一致，而且还发现汞异常强弱变化非常明显。汞异常的这个什么呢，这个分布的特点呢，还是这个东北方向最强，西北方向最弱，南边呢是次强，这正好跟中国的这个水系的分布特点呢是大体对应的，就是东部和特别是东北部是吧，那个有海域，这个南边呢有长江有大湖，我们西北地区最为干旱，所以说里边说上居天文下居地理，上居天文呢我们是探测不出来的，但是下居地理呢，这个水银的这个异常的强弱的特点的分布，跟中国的水系的分布的那个多少呢，既然是有大致的对应关系。在我国古代，炼丹家已掌握了将硫化汞分解得到水银的方法。有专家认为，如果始皇陵地宫中以水银为百川大海，估计至少使用了100吨水银。秦始皇以水银为江河大海的目的，不单是营造恢宏的自然景观，在地宫中弥漫的汞气体还可使尸体和随葬品保持长久不腐烂，而且汞是剧毒物质，大量吸入可导致死亡，因此地宫中的水银还可防盗墓者。那么这些数量巨大的汞矿是从哪里来的呢？据考证，春秋战国时期，四川东南一带是汞矿的主要产地。当时这一带的汞，很有可能是从千里栈道运到关中的。司马迁虽然对地宫的结构进行了记录，但并没有对地宫的形状、大小以及深度进行描述。
探测人员首先想到的是历经2000多年风雨，秦始皇陵的地宫是否被雨水浸泡？他们在封土堆中开始探测，结果显示，地宫并没有被雨水浸泡。考古工作者经过近1年的探测，最终对秦始皇陵地宫的位置及规模有了较详细的了解。地宫位于封土堆的中部，东西长约170米，南北宽约145米，深30米。然而，就在考古工作者对地宫进行更深一步的探测时，一件意想不到的事情发生了。2003年5月的一天，秦始皇陵考古队队长段清波和他的队员正在秦始皇陵的周围进行勘探工作。这时，863项目计划组的组长刘世义急匆匆地找到了他。这个项目的组长呢是刘院长，刘世义先生。第一次告诉我说：“段队长，我们发现异常了。”在这封土的下边呢，发现非夯土的一种夯土。我们把这个地区的夯土分两种，一个是粗夯土，一个呢是细夯土。所谓的粗夯土呢，我们就把它当个40、50、60公分这么一层层的土呢，我们把它叫粗夯土。但是还有一些我们把它叫细夯土呢，就大概就6公分、7公分。中国古代帝王陵墓的形式大多是封土形式。也就是在地宫上方用黄土堆成的方形夯土台，形状很像倒扣的斗。这种封土形制最早起源于周朝，沿用到隋朝末年。在诸多使用这种夯土形制的陵墓中，秦始皇陵的墓冢形制是最大的。多年以来，人们普遍认为秦始皇陵就是用一层层的夯土堆成的陵寝，巨大的封土下怎么会有细夯土出现呢？难道是探测数据出现了错误？为了慎重起见，刘世义和他的项目组对秦始皇陵重新进行了探测。因为在之前我所了解秦始皇帝陵的封土，那就一层层的粗夯土，那从断面上我们能看见。然后呢，我就告诉他，我说可能性不大。他回去以后把那些方法，把那些数据重新又繁衍了一次。隔了大概有一个礼拜时，他就告诉我，不对，我们还觉得还是，我说不可能，因为我弄的是特别武断，我说不可能。等到大概又过了一周的时候，刘先生他特别慎重地告诉我说，他觉得有问题。我也觉得那时候的时候，我也觉得可能出现问题了。段清波随后组织考古队的人员进行了验证，在863项目实施的过程中，考古队的主要工作是提供方法验证，也就是物探组在探测中发现异常，考古队用洛阳铲进行验证，根据洛阳铲钻探的情况来反推物探或遥感的探测方法是否正确。果真就是在现在封土表面的下边，大概30-40公分，那种精细的夯土就出来了。考古工作者经过不断的验证钻探，初步证实在秦始皇陵的封土下面有一个围绕墓室高出地面近30米的夯土墙。夯土墙东西长145米左右，南北宽120米，在东面和西面有2个墓道。这是一个呈矩形状的墙体，封土下怎么会出现夯土墙？它又是用来做什么的呢？根据古代的葬制啊，就是陵墓修好以后啊，它是不能先把这个封土那个封起来的，得等这个秦始皇呢去世以后，他这个棺木埋葬以后，然后才能把这个封土封起来。
这样的话呢，从朽令开始到这个覆盖位置呢，它有个很长的时间。这样的话呢，我想呢，先修一个夯土墙，把这个地宫的关键部位把它那个封堵起来。第一呢是为了安全，第二呢，将来复封土的时候呢，可能要相对的比较容易一些。为了掌握更充实的证据，考古工作者开始对夯土墙进行更深一步的考证。然而，当考证结果逐步出来时，又一个意外的消息使考古工作者们都大吃一惊。在秦始皇帝陵这么一个区域里边，是呈东南高西北低这么一个状况。实际上就是做这层高出地面30米的这种建筑的时候呢，地面是经过一个取平这么一个过程。而且这取平完了以后呢，才开始做地面上那个夯层。我们经过判断钻探以后呢，就发现呢，就是一共成9个台阶，而且这9个台阶基本上是一个规格的，高度一个台阶一个高度的，高度之间呢就是不到3米，而台阶的宽度呢也就是2.5米左右。所以我们判断它实际上就是一个9层高的一个高台建筑。为什么秦始皇陵的封土下有9层夯土台建筑？这个类似于高楼的建筑建造的目的又是什么呢？种种疑问使段清波陷入迷局之中。由于无法看到9层夯土台建筑的真实模样，段清波和其他的考古队员根据钻探得出的数据，绘制出了9层夯土台的平面草图。随后，他来到陕西省的一家从事专业文物数字化的公司，将9层夯土台制作成3维动画，使这座埋藏了2000多年的神秘建筑第一次呈现在人们面前。从3维动画中，考古人员发现，9层夯土建筑的顶部是一个四方形的平台。那么，平台上会不会也有建筑呢？这种夯土建筑的形制又来自于哪里呢？工作者在河北平山县的一个村庄附近发掘出了中山王陵，已发掘了2座大型陵墓，2座陵墓都有夯筑的巨大封土堆，封土堆上还建有祭祀用的墓上建筑。秦始皇陵比中山王陵晚建近半个多世纪，从夯土台的建筑形制来看，秦始皇陵显然继承了春秋战国时期的墓葬形制。然而，考古工作者在秦以后的帝王陵考古发掘中，就再也没有看到这种建筑形制。那么，9层夯土台上是否也和中山王陵一样有建筑呢？1956年，一位20多岁的年轻人来到了秦始皇陵。他就是刚刚从清华大学建筑学系毕业的杨红勋。站在秦始皇陵平坦的封土堆上，建筑学出身的杨红勋脑海里产生了一个疑问。封土在民间俗称坟头，为了方便排水，坟头一般都做成圆锥状。但是2000多年前，秦始皇在自己的陵墓上修建的覆斗形封土，从建筑学角度考虑，
平顶的高台建筑并不利于日后的排水。难道当时秦始皇陵的设计人员没有考虑到这个问题吗？从那时开始，杨红勋开始埋头研究相关历史书籍。杨红勋从30多年搜集有关秦始皇陵的历史文献和最新考古证据中，整理出自己关于秦始皇陵的完整观点，并完成了对秦始皇陵的初步的复原设想草图。他认为，秦始皇陵不是简单的3层台阶的覆斗形封土，而是建造在9层夯土之上的土木大金字塔，只不过后来被项羽的军队和阿房宫一起烧毁了。现在能看到的土堆只不过是当时的建筑遗迹。根据秦始皇陵考古发掘的结果，杨红勋初步计算出这座土木结构金字塔的规模。底座的边长是500米的正方形，其占地面积约25万平方米，建筑的高度是115米。那么，这座土木结构金字塔究竟是用来做什么的呢？这顶上这个太史啊，实际上是个祭祀建筑，祭享建筑，我们可以叫做享堂。为什么称它为堂？有个根据，就是比它早几十年的那个战国中山王陵那个诏狱图上，当事人写的字，就写的王堂，王陵上的那个享堂，王堂，后堂，王后堂，王国王的皇后，他王后那个堂，王堂，王后堂，就住的这都是哀后堂，他就这么住的，就住他的堂。这个建筑叫堂，干什么的堂？祭祀用的，所以咱们不妨叫它享堂。根据《汉书》里边有一句话，我们推测呢，它可能是供秦始皇帝的灵魂出游时登高望远用的。因为《汉书》的《楚元王传》里边就是记载秦始皇陵的时候呢，就说到地下的情况，然后就说是中城官游，上城山林。我们逻辑性的理解呢，中城官游就应当是这些高台建筑。这个高台建筑实际上秦始皇帝的尸体是躺在墓室里边，而他灵魂是要出游的，出游要登高要望远，怎么办呢？他就站在这些台阶上面举行灵魂的游荡。而最后封土如果完全形成的话，上面会植一些树木，就是上城山林。目前考古工作者仍在对9层夯土台的用途做进一步的考证，他们希望在今后的考古发掘中能发现更多的证据，来破解这个埋藏地下千年的未解之谜。